跟个小学生废话那么多。你才小学生，我都初二了。哎呦，你都初二了，你好厉害啊！你都初二了，14岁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桑岩那个大傻狗，他见死不救，然后还气我。哎，你也气我了是吧？你也气我是不是？长大肯定成大傻狗，长大肯定成桑岩。哪儿来的小偷啊？桑稚，几年没见我都认不出你来了。我帮我哥来搬宿舍。我知道，怎么只偷我的东西啊？我不知道这是你。这个娃娃，你要是喜欢就拿着玩，跟你开玩笑的。哥哥，谁跟你一块去吃饭？你管得着？喂，爸爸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要是乖一点，哥带你吃香喝辣。走。我去收拾一下。高中还玩城堡？我敢这里。桑岩，你快点，桑岩请客。怎么上车半天也不喊人呢？哥哥。哥哥好什么？就是哥哥。哥哥好帅啊。哪里帅？帅吗？那为什么一看见我就脸红啊？哎呀，要不要脸的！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我偷看了你的作文，所以写了一篇新的补偿。你偷看了我的作文？删掉！哎呀，别碰！别整天欺负我妹啊！什么玩意儿？听到了吗？我哥说，别老欺负我。谁你哥啊？怎么样？行，送你。哎，行，我送你，小女朋友。看这个。我要一个红豆双皮奶。一个椰汁西米露，还少一块。怪不得你这儿没客人。因为你开的是家黑店。我多收你一块钱成黑店了，你把钱拿回去。哥哥请你吃个甜品还不至于亏本啊，同学等着呢。我对你有好感，你怎么想？我想不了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现在应该想如何好好学习，不要开这种玩笑。我没跟你开玩笑，打扰到你们了。桑稚哥哥好，再见。你现在是高中生，不可以早恋。就这点儿。用不用这么穷啊，还是个瘸子。明天放学后拿着钱来这找我，知道了没小瘸子？你也是，知道没？知道了。那就好，明天见。走吧。桑稚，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？他们就是拍了拍我的脸，然后把我钱包拿走了。以后遇到了什么事情，你都要跟你爸妈说，他们是永远都会保护你的。平时来接你放学都怎么回家啊？心情好点了吗？